这家伙终于是飞回来了。早上下了一场大暴雨，我还挺担心它的，啥事儿没有。刚刚突然一下飞到我头上。这几天天天在外面飞，它的飞行能力现在是越来越强了。这是准备躺在我手上晒太阳是吧？自己边飞边晒不好吗？这温度我陪着你，我有点招架不住了。这一会儿天上也没有燕子，如果有的话，它就会直接跟着一起飞走。每一次它都喜欢追着其他的燕子飞，准备把它给丢出去的，让它自己练习比较好。看这个大翅膀，飞行能力特别强悍。它可能以为我手上有食物嘞，放地上它就会飞走。跑了，飞着飞着我都分不清谁是谁了。刚一会儿的时间，好几只燕子都在这里飞。这个时候随机召唤一下，这不下来的就是它，那肯定没错。哎，往哪儿跑啊？口令有误，换个姿势，这不就来了吗？看来刚飞的那么一会儿有点热啊，嘴巴都张着在。走，带它去整点吃的。我手上是什么都没有啊，现场去抓，比如说知了啥的，去找一下。这家伙还算挺有良心的，户外只要是看到它了，一招手，它基本上都会下来找我。居然一个知了都没发现，这帮知了今天太不给我面子了啊！看这家伙的眼神，就等着我投喂嘞。终于抓到一个大知了，但是那个家伙等不及，已经飞走了。算了，我们先把这个知了给带回去，等一会儿它就会回来。我都有点怀疑这家伙是不是在我身上装了监控。我刚回来，它就直接飞到我头上来了。这个知了比它头都大，你根本就吃不了，需要我来加工一下，然后给它吃。去壳的知了味道应该挺好的，一口闷呐。就抓到了一个知了，但是它没有吃饱，没办法，剩下的你自己想办法吧，让它飞出去自己锻炼。哎，飞出去几分钟就不见了，刚一大群燕子嘞，不知道去哪儿了。感觉要下雨了，不过对于它们来说问题不大，没啥事儿。自从前几天我发现我放生那只小八哥失踪以后，每次在户外看到八哥群，我都要过来看一下，但是一无所获啊。这一群也过去看一下，不抱太大的希望啊，全部都飞走了。然后这个家伙不知道从哪里飞过来的，可能刚刚也是和他们在一起。这是另外一只失踪的那一只凤冠，没有这一只大。结果狗子又过来了，把这只小八哥也吓跑了，飞到别人家菜地去了。刚那几只野生的，我看到他们又去我们家门前偷吃柿子去了，把这个家伙也带过去，必须跟上他们的队伍。回来之后发现田里面有2只，柿子树旁边还站了3只，他们这一个10只的小队伍，现在加上我们家这一只，就剩6只了，还有4只失踪了。我说他们怎么都在旁边看着嘞？原来有2只恶霸在这里，这2个家伙在这里，其他的任何小鸟都不敢靠近，因为他们找不到食物的时候，其他的小鸟都是他们的食物。别说这个颜值真好看，走，我过去摘几个柿子给八哥吃。哎呀，这个柿子的数量是一天比一天少啊，这都还没成熟嘞，都被他们给吃光了。我就随便摘一个吧，随便摘了一个不怎么好看的，就放这里给小八哥吃。你这跟着野八哥混，3天饿9顿呐！那几只丝光天天靠偷面包虫、偷柿子，混得风生水起。这只八哥还差一点，不过也还好，他的野生兄弟还在这里等着他嘞。因为怕人又怕南雀，所以说不敢过来吃。这家伙吃的可真香啊！我去看一下柿子树上面什么情况了。那2只恶霸飞走了，又来了好大一群鸟，都在这里抢柿子嘞。我每天都会在这里看一下这帮小鸟吃柿子，觉得挺有意思的。不过柿子数量越来越少，
可能马上就看不到了。就看了一会儿小鸟吃柿子，回头一看，八哥已经跑了。看这个柿子被它吃了，它好像已经跑到田里面去了。刚看到和几只野八哥待在一起，另外一只八哥肯定是出意外了。希望这一只好好的，正在田里面呢，不管它了。好多人都说黄花的玄凤鹦鹉是比较蠢的，我告诉你们，这玩意儿比那个玄凤鹦鹉还要蠢100倍。它在这个地方站了1个多小时了，我拿脚踢它，它都没反应。这是别人送我的白色的魔术鸽，我是不想要的，觉得这玩意儿实在是太蠢了。之前我就养过一次，最后因为去池塘里面洗澡淹死了。这是第一只在池塘里面淹死的鸟，所以说特别蠢。这一只也差不多，特别笨，它对任何动物都没有一点点警惕性。我们家养那么多小动物，近距离都特别怕狗子，看这家伙是一点都不怕呀。把它丢到狗子背上，它都不知道飞一下的。实际上它的飞行能力还是挺棒的，就是不愿意动。来，狗子带它走2步，看一下，它都不愿意动一下。哎呀，所以说把它放在外面我都不放心呐。这就是为啥别人送我都不愿意要。遇到猫它也不怕，见到一点反应都没有。不过这只猫目前比较小，没有什么杀伤力，风险系数很低。也就这2天天气比较好，把它给放出来了，让它在外面溜达一圈，熟悉一下环境。跟着我另外几只魔术鸽，现在还好，飞出去也知道回来。就是这个智商实在是太低了，一点警惕性都没有。站这里和其他的几个兄弟好好学习一下警惕性。别看我这灰色的魔术鸽是从小养的，看起来傻傻的，实际上警惕性特别高。我一伸手马上就跑了，被果冻咬死的那一只纯属是意外。就这个警惕性完全不是一个级别的。就这玩意儿，不管是在哪里，只要是你一伸手，马上就可以把它抓到。别看它这么傻，吃东西挺积极的。这个素囊任何时候都是鼓鼓的，所以说挺胖的。我刚才不是给它放到这个位置吗？另外一只魔术鸽已经飞走了，然后我就回家了。等了这差不多有大半个小时了，我出来它还站在这个位置，和乌龟一样，都不愿意动一下。所以说这就是为啥别人送我都不愿意要。要不是想着家里还有几只魔术鸽能带一下它，我都不愿意接手这玩意儿。重点是别人还送了一对，看还是挺好看的，就是有点笨。因为我比较喜欢散养鸟，所以说也挺担心的。晚上天快黑的时候，它和其他的魔术鸽上树了，它们每天都在树上睡觉。这一只刚刚都差点睡着了。看一下，树上还有好几只魔术鸽，每天都在这里睡觉。你小子小心点啊，明天就把你关起来了，不然的话我都怀疑猫给你抓走了，你都不知道反抗一下，太傻了。你们这4个家伙是准备啃老是吧？刚我说给土花梅搞点面包虫，结果这4个家伙一下就飞过来了，直接把那一只小土花梅给吓飞了。我刚刚把1盒面包虫都倒给他们了，还好，吃饱之后集体上树吃柿子去了。还有几只野八哥这上面，我已经分不清了，他们现在天天和野八哥混在一起。趁着这个功夫，赶紧找一下那一只小土花梅。看黄豆地里面好多土花梅呀，我猜我的那一只应该不在里面。哎，丝光和八哥也飞到黄豆地里面去了，正好，不要打扰我找土花梅。这几个搅屎棍，我真的是越来越头痛了。我已经发现它了，在这棵桂花树里面，找一下吧。在这里发现它了，这家伙别人捡到给我送过来，到现在养了差不多2个月了，还不会自己找东西的。所以说今天一大早就把它放出来了，锻炼它一下。饿了就赶紧过来呀，食物都给你准备好了。我猜它又饿了一早上。因为这个季节本来食物就不好找了，而且它学习的速度特别慢，现在每次还等着我喂它呢。不过问题不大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它慢慢的总会自己捕猎，只不过在这期间一定要小心流浪猫之类的，1号天敌呀。
我把它从树上给拐下来的，还等着我给它喂吃的呢。到现在还没开始换羽毛，所以说在这个期间一定要给它增加营养，免得到时候营养不够直接暴毙的。一段时间没有给它挠痒痒了，我这手法还是这么熟练，它还是这么喜欢，很享受。趁着那几只搅屎棍飞走了，赶紧给它搞点面包虫，补充一下营养。哎呀，我也挺喜欢给它挠痒痒的，特别配合我。好了好了，我去给你搞吃的呢。放地上你自己吃吧，免得你总是让我喂你。一口气吃了7条面包虫，还没吃饱嘞。吃完了，等一会儿给你拿吧，已经没有了。这个镊子真的是多功能的，可以给它喂食物，也可以给它按摩。不过还是没有我手舒服吧。等一会儿再给它拿一点面包虫，根本没吃饱啊。这家伙是今年尾窝的，预计最近直接给它放生有点不现实。等它一边换羽毛一边野化，我去找一下那几只搅屎棍。就剩它一个还在这里吃柿子，我估计其他的几只和野八哥一起飞到别的地方去的，也挺好的。最近飞得越来越远了。兄弟们，谁家有漂亮的公鸽子，给我整一个，招架不住了。我家的鸽子孵化出来的小鸽子，青色全是红色的，没有一个其他颜色的。上一窝的2只都这么大了，清一色的红色。要不是都送人了，现在我家有几十只同款鸽子，所以我决定把这一只公鸽子给换掉。上一次不是跟大家说这一对鸽子在老鼠堆里面繁殖吗？都这么久了，我怀疑这蛋是废蛋，等一会儿看一下。因为长得都差不多，我现在都有点分不清了，这是哪一只啊？摇手，哎，那就是比较亲人的母鸽子，这一只我要留下。现在把这2颗蛋带回去做个产检，看一下啥情况了。这环境我招架不住啊，周边全是老鼠屎。不过因为是散养的，他们自己选的环境，我也没有干预，没办法。大兄弟，赶紧让开哦！我一拿蛋它就咬我。我只是帮你们做个产检，没事啊。你出去玩一会儿。看这环境真的是危机四伏啊。周边我还下的有老鼠夹，不过开关都关了。他们自己叼草在这里做的窝，刚把蛋拿出来它就过来了，应该孵化了有10多天了。用手电筒照一下里面什么情况。看来的确是没有受精，我就知道是废蛋，因为拿在手里重量都不一样。一般正常情况下，孵化到第3天、第4天，里面血丝都特别明显了。废了！早知道下完蛋之后，我就给它洗一洗，煮着吃了，那不香吗？这又浪费2个鸽子蛋，放在这里，等母鸽子过来看最后一眼，就把它们给丢了。母鸽子已经过来了，它好像还认识它的蛋呢。告诉你一个不幸的消息，你这是假孕啊！看看吧，马上就丢了。然后谁家有多余的漂亮的公鸽子啊，给我整一个。我这不能每一次繁殖出来都是一样的，这个基因强大到让我头痛，每一窝都是一模一样的。现在把这2颗蛋丢了吧，最近要抓紧时间给这只母鸽子找一个其他品种的。今年的这2只小八哥脸皮是真的厚，你不管弄个啥它都要过来看一下，胆子特别大。看，我把蛋给丢了，它们终于不进窝了。等着啊，我抓紧时间给你再找个对象。别急。自从柿子要成熟之后，每天都是各种鸟在上面偷吃啊。我过来找一下鸟，看一下八哥啥的有没有在上面。发现这货正在这里偷吃的，看，这个柿子已经吃了一半了。这里还有几只魔术鸽，你们几个吃粮食的待在这里干啥呀？水果又没兴趣。今年的柿子长得挺好的，不过越来越少了，都被这些小鸟给偷吃了。这个柿子已经被吃了一半了，已经成熟了。都这个季节了，蜜蜂还来凑热闹嘞。
我们要小心一点啊，被蛰一口不得了啊！反正这些柿子每年我们都没摘过，全部都留给小鸟了。今天来选一个，等一会儿看一下狗皮膏药吃不吃柿子。这一个应该成熟了。就你呢，还破了个洞。这几只丝光椋鸟天天不是偷小鸡饲料就是偷面包虫，这几天又天天开始吃柿子，所以说它们也不跑了，就在家门口附近，反正总是有吃的。这里还有一只公的，母的去哪里了？看这吃的多开心呐！所以说根本饿不到它们呢。母的也被我发现了，都在偷柿子嘞。你们对比一下，母的是不是长得比较丑，公的颜色特别漂亮。走啦走啦，我们站在这里，其他的野生鸟想过来吃柿子都不敢靠近，不打扰他们。哎，你这家伙，你怎么不去吃柿子啊？在这扯我多肉。这是饿炸毛了还是刚洗完澡啊？应该是刚洗完澡，也饿不到它。这两只小八哥也是天天飞到家里面去偷吃小鸡饲料，我去给他们做个消音器，可能家里放的饲料没有了，好久没做消音器的，不得已啊，不然的话他们天天偷吃我的多肉，难搞哦。特别是这两只小八哥，自己天天也不出去找食物，准备啃老吗？哎，明年繁殖期到了，你们两个赶紧跑吧啊！这两只八哥就是今年别人给我的蛋，然后我孵化出来的，已经换好羽毛了。这一只丝光对消音器还有兴趣嘞，主动飞到我手上来了，把八哥都赶跑了。看，换好羽毛后的丝光椋鸟，太好看了。而且他们几个好像还偷偷的学会了说话，应该是和二驴学的。我听到过几次，不知道哪一只。消音器吃完了，放一个柿子放在这里，记住这个味道啊！吃完了就自己去摘，不要再偷吃我的多肉了。快去，都尝一下柿子的味道。食物太多了，总是偷吃我的多肉干啥嘞？这个丝光换好羽毛之后，真的太好看了。希望明年它们能在我们家附近繁殖。预计不出意外的话，不会跑。回家休息一会儿，太吵了，一群麻雀都在偷狗子的饭吃，叽叽喳喳的，太多了。狗子，想吃东西吗？来，过来，给你搞一点你从来没有吃过的东西。中秋节没有吃完的月饼，据说今年的月饼都没人吃了，是真的吗？我一直觉得月饼还挺好吃的，看这个颜色就挺好吃的。我先来一口。哎呦，这味道还可以啊，味道还不错。又来了一口，剩下的给狗子吃，狗子不吃，给隔壁的猫吃。隔壁的猫是闻到味儿了是吧？我一说要给狗子搞好吃的，它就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了。来试一下，看狗子有没有兴趣。这么好吃的，你咋不吃嘞？我都干2口了。还是这个猫不挑食啊，给它马上就吃了。谁说这个月饼不能吃的？看我和猫吃的多香。给你的时候你不吃，人家猫吃的时候你还在旁边流口水。来，你吃你吃。我就不信了，狗子连月饼都不吃。它好像觉得有毒一样。算了吧，让猫吃。那个猫吃了2口也不吃了，看来他们对这个月饼都没啥兴趣啊。等一会儿给果冻试一下。今天早上太阳挺不错的，好像升温呢。看他们俩玩的多开心。今天还没赶喂吃的嘞，马上去搞点火腿肠给狗子吃一下。这狗子太挑食了，它特别喜欢吃那个鸡肉牛肝，但是每周只能给它吃1次，不然的话养不起啊。这火腿肠它也不吃，等会儿给隔壁的猫吃吧，猫怎么也不见了。然后再搞个月饼给果冻试一下，它是不挑食的。完了完了完了，这个月饼连果冻都不吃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我吃起来味道还可以啊，你也不吃是吧？你们这一个个的现在生活过好了是吧？连月饼都不吃。算了吧，放这里让蚂蚁吃，要不是狗子舔过，我就把它给吃的。其实味道真的还可以哦。兄弟们，
再过几天就要放国庆节了，你们有什么安排吗？猜一下，我拿刀去干啥？这不，国庆放假哪里人都多，所以说嘞，我准备去山上砍一根竹子，做一根鱼竿，没事儿在河里面钓钓鱼，多省心呐！路过河边的时候，先过来看一下资源怎么样。好久没来这里钓鱼了，就你们钓鱼佬的专业程度上来看，这里的鱼情怎么样？有没有搞头啊？对的，顺便让贝贝在这里面洗个澡，又节约了不少水。走吧。哎呦，刚到河边，看我看到啥了？一条搁浅的小白条，这还挺大的吧？看这个块头，和贝贝差不多长了。还好遇到我了，你运气真好。放生，早点回家。从这个情况上来看，这里的鱼真的很多啊。看来在这里钓鱼是没有错，可惜今天鱼竿都没有。这个家伙胆子有点小，也不洗澡。算了，我们还是去找鱼竿。在山边捡了一根，刚加工了一下，其实还可以，就是太重了，不要了。山上好多小动物啊，刚刚2只小松鼠在这里吃板栗，可惜它们的速度太快了，没拍到，尾巴特别大。这些板栗都没人要，都是野生的，所以说基本上都是被野生动物给吃了。这玩意儿居然没被野生动物给搬走，山上也挺多的，可能是还没成熟吧。我们就在这个位置找一根趁手的兵器，砍了2根，加工出来看一下什么情况。感觉一般般呐，这一根挺长的，但是有点重，不合适。这一根稍微好一点，但是不喜欢呢。再找一下，这一根还可以，就是有点短，差不多1.8米这个样子，将就一下吧。反正我对钓鱼没啥讲究，爱上不上。看，在旁边的地上还看到一个鸟窝，这真的是走哪儿都能碰到啊。这是白头杯的鸟窝，应该是别人在这儿砍竹子的时候给它弄掉的，是个空的。走吧，我的目标鱼竿已经找到了，可以回家了。等这几天有时间就过来钓鱼。回来了，这狗子真聪明，它知道我带着贝贝，它今天干脆不跟着我一起了。回来之后看到贝贝在我头上，它立马离我远远的，它也害怕把贝贝给吓着了。好，国庆节放假，到时候钓鱼我就带你去。这一下你跑不了了吧？这该死的兔子，一天要越狱800次。刚在别人家菜地偷吃南瓜，被我逮到了。回来之后，我把布丁以前小的时候的铁链找出来了，这一下终于派上用场了。狗链拴兔子，你们见过吗？这家伙天天越狱，在野外待了很长时间，现在野性越来越明显了，和我也不亲了。刚刚我还说用铁链拴着，带它出去吃草，培养一下感情。没想到失去自由的他沉默寡言，动都不愿意动一下。看一下你的小伙伴，不听话被拴起来吧？你要是不听话，结局也是一样的。来，过来，狗子，交给你一个任务，你带着兔子出去溜达一圈，培养一下感情。我觉得自己真的是一个人才，看这样把它们拴在一起，兔子就跑不掉了吧？而且特别安全，还有一个保镖。本来我是想让布丁带着兔子玩的，结果你们看一下，这反客为主啊！兔子把布丁带着到处跑，越跑越远。还好拴着在，如果不拴着，也不知道兔子又跑到谁家的菜地去了。这狗子也是个奇葩，居然被一只兔子带着到处跑，兔子去哪里它就跟到哪里。这是产生分歧的吗？我们看一下谁听谁的。看，最终狗子还是跟着兔子。这不满足狗子的愿望了吗？它就喜欢和兔子玩，这一下想跑都跑不掉了吧？不过这也不是长久之计啊，先把狗子给放了，兔子肯定是不能拴着的。事实证明，兔子散养久了不互动，真的不行啊！这家伙现在是越来越野了，而且自从我的菜地被我挖出来种菜以后，它没地方吃草了，就去别人家的菜地天天偷。每次我去抓它的时候，它都跑得特别快，
它知道我要把它关起来，但是放在外面肯定是不行的。来，你们俩现在可以在一起玩一会儿。我猜这狗子看到兔子都有心理阴影的。看，它直接换地方了。长这么大，被人牵着也就算了，今天被兔子牵着。好喽，你也可以被关起来的，大概率这个狗子以后不会和你玩了。你小子记住了啊，以后不要什么动物都过来凑热闹，指不定下次是啥动物溜达你了。差点忘了，刚刚装兔子的这个箱子还放在这里忘拿了，这狗子还在这里帮忙守着嘞。谢谢你啊，你真是一条好狗。箱子带回家放好之后，发现狗子这样看着我，干啥呀？你这是咋啦？没小伙伴玩啦？哦，我知道了，饿了，今天还没喂嘞。这个好说啊，我去给你搞点吃的。等一会儿啊。从蛋孵化出来的小八哥真的特别亲人，我都1、2个月没管他们了，我去哪里，他们还是喜欢跟着。这不，我出来逛了一圈，他们2个又跟过来了。不过最近在换羽毛，飞行能力不强。过来。其实我是不想让他们上手的，这2个家伙有一个特点，特别喜欢咬人。哎呦，太痛了，也不知道跟谁学的。好肥呀，这一只基本上都放着在，天天都在偷饲料和面包虫吃，也不自己找食物。这是另外一只，换毛比较慢一点，最近把它关到笼子里面，关了差不多有1个月了。哎呀，原因太多了，没法说。飞行能力它也比较弱一点，所以说也算是对它的一种保护。等羽毛换好之后，就不用管它了。这2个家伙自己偷偷学会了说话，会说过来，别的没听到，没教过。飞一下。以前他们俩形影不离，自从把另外一只关了1个月，现在他们都各玩各的，见面就打架。看，刚刚逛到这里，别人正在浇花嘞，他们2个估计渴了，也不客气啊，直接飞过去就开始喝水。有一只还试图进桶里面洗澡。羽毛换好之后，到明年春季要进行野化训练了。走了，去别的地方。等到时候他们和野生的八哥多混一段时间就好了。然后你们看一下啊，我到田里面来了，我围着这个玉米杆转圈圈，他们2个一直跟着转，追着我，就怕我把他们给丢了。今天这么亲人，我觉得有点反常。等一会儿回去看一下，是不是面包虫吃完了。这围着这里转，再转2圈，我觉得我可能都要转晕了。走了，回去。刚还给他们抓了几个蚂蚱，我回去看一下到底什么情况。今天这么亲人，回来之后一看，的确是放的面包虫都被他们吃完了。然后昨天买回来的面包虫还没拆开嘞，他们吃不到，难怪这么亲人。但是也难不到他们哦，就一会儿的功夫，袋子就被他们啄破了，开始在吃了。好吧，从现在开始有吃的，又不会理我了。总之吧，这些家伙就是谁能给他提供食物，他就跟谁好，其实一点感情都不讲。要说有感情，也就贝贝对我是真爱。他的羽毛也换好了，一出来把2只小八哥都吓跑了，每次出来都要暴揍他们一顿，所以说现在已经怕他了。前段时间大家都说他丑嘞，现在不丑了吧？而且这个羽毛还没有彻底换好，凤冠还会再高一点，再等几天就差不多了。就他是真爱呀，也不咬人，也不问我要吃的，特别棒。你们能够听出这是什么鸟的叫声吗？一只红嘴蓝雀的幼鸟，叫声特别明亮，在这个草丛里面。我刚才在这个山上面就听到竹林里面有好几只红嘴蓝雀的幼鸟在叫，然后下来之后发现草丛里面也有叫声，肯定是学飞的红嘴蓝雀，然后掉下来了。找一下，就在这个位置。刚才叫声就是从这里面发出来的。哎，在这里看到了，的确是学飞的。哎，挺怕人的。我们给它捡起来放到树上去，不然在这个位置不是被蛇给吃掉了，就是被猫给吃掉了。
在这里，它胆子好小哦。一般这种在户外，我们听到它一直在叫，基本上就是一种情况，它们的父母长期没有喂它们，特别饿，不然的话，它们都是很安静的。它好怕我啊，抓也抓不到它。现在看得清楚了吧？这上面是一片竹林，每年都有红嘴蓝雀在这里筑巢，所以说掉到这个位置也属于很正常的现象。哎呦，没抓到嘞，它还直接飞走了，这也太怕人了吧，野性十足啊！要不是担心它被猫给吃掉，我真的不想管它。我从玉米地一路追它，稍微靠近一下它就跑了，飞又飞不起来，又跑到别人家菜地来了，看起来就不太聪明的样子。我已经听到他们父母的叫声了。这一次我们稍微慢一点，看我一下把它给抓住，然后放到树上去。中！哎呀，终于把它给抓到了。这倔强的小脾气，可急死我了。看它这个长相，明显就是不太聪明的样子，像个青蛙一样。你说你飞不起来，还喜欢到处乱跑，怎么不躲起来嘞？看，这就是他们的父母，刚才一直在旁边着急的大叫嘞。哎，把它放到这一片竹林里面去，这样就安全很多。每一窝小鸟里面总有那么1到2只比较笨，所以说它们基本上成活率很低。我们适当的辅助它们一下，下次别让我遇到你了啊！走你，还是可以飞的哦。看，站在树枝上，只要它们站到树枝上，那基本上就算是比较安全的。然后母鸟再喂它们2天，它们的飞行能力就会越来越强，基本上就安全了。这一片竹林每年都会有红嘴蓝雀筑巢，听一下，它们的父母已经在召唤它们了。好了好了，我们只能帮到这里了，祝他们好运。